了就是要吃冰，超商龙头让超夯的布丁口味重出江湖，不仅有双麒麟，复合店还推出布丁 QQ 冰淇淋，就连撕了冰也有冬瓜柠檬新口味，冰拿铁加入整块捏碎的碰糖，瞄准蚂蚁人荷包，大概一周两次吧，一杯比较方便，因为冰棒可能会流到手的。双麒麟吧，比较好吃，我觉得的限定口味会有一种稀有感。另一家超商同样不遑多让，跟网红弟妹手摇品牌联名，推绿茶芋头牛奶口味双麒麟，还引进多支独家冰品，从凤梨柚子口味冰棒到韩国芒果冰棒，应有尽有。水果口味啊，像牛奶、巧克力的话，我自己比较不喜欢啦，就是奶味太重会比较腻。那我们也期望呢，在这个品牌联名以及独家新品的加成效应下，可以带动冰品翻倍的成长。整块仙草冻放入杯中，加入牛奶就成了嫩仙草奶冻。芋头口味冰棒、巧克力流心冰淇淋也是夏季新品，甚至穿拖鞋来买还有优惠。OK 超商周五六日穿指定服饰享指定冰品第二件75折，莱尔富部分雪糕甜筒买二送二，全家报会员冰砖拿铁半价。7-Eleven 周五六日双麒麟用 iCash 买第二件半价。消暑的仙草啊，或者是红豆啊这一类，其实大众还是反应比较常买比较多的。那另外的话，水果一定是不可免俗，一定要就是做优惠的。面对一年比一年热的夏天，超商业者积极出招，抢攻每年70亿元的冰品商机。三立新闻张庭祥、伊丽婷台北报道。